来，同学们自己看，重点记这几个句式啊。插播一小通知，请各班班长现在到综合楼1楼领书。哎，下面你去吧。请各班班长现在。等等，你一个女生不好吧？找个男生帮你吧。雪梨，你去吧。老师，我脚痛，不太方便去搬书。古力，你去吧。好。老师，我落枕了，脖子痛。邵文，头痛。怎么班里面一个正常男生了是吧？不成，你又哪痛啊？啊，没有啊，我哪都不痛啊。那你陪夏明一起去。啊，行。好了，别咳了。一个个都藏不住事儿。就这个旋律幸福。